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在日本收破烂的小超。全球高温预警，印度每天都在热死人，包括日本的空气也是充满了热浪。正常日本的温度也得达到零上40多度。在日本工作的场景有一些非常特殊的，比如说集装箱里面，或者说比较小的密闭的仓库里面工作，气温也是非常的高。就包括咱们场地里面对金属分解的这些老铁们也是一样，没好到哪儿去。地下水泥和这个铁板经过阳光一照射，反出去温度达到地面温度也得可到50度。所以说在这种场景下，咱们工作不光是热的难受，而且工作效率极低，最主要也有中暑的风险。打败你的不是天真了，是天真热呀。所以说针对这个问题，给大家介绍2款咱们龙翔产业自己定制的喷雾工业大风扇。在这个炎热的夏天，可以给你带来一丝的清爽。咱们看到这个风扇已经连续销售了3年多了。随着咱们销售的数量越来越多，咱们订购的数量越来越大，所以说咱们跟厂家越来越压缩这个价格。现在把这个最实惠的价格送给老铁们。咱们这种大型的工业风扇，一台2万块钱税入包邮。这种工业级的，现在一台2万5。咱们介绍细节，这个是咱们公司自己定制的，产品质量咱们严格把关，而且它的每个风扇有2个独立的电机。首先是喷雾的电机，它后面有一个专门吹风的一个大电机。在这个炎热的夏天，用这种非常细腻的那种水雾，配上这个送风机，把水雾打到你的身上的时候，瞬间可以让你的体表温度降低12度左右。这是一个超大容量的一个水箱，咱们装满水以后，喷出的雾下来以后可以自动回收，反复循环利用，加这一槽水够你使个好几天。特别热的时候，咱们可以自己用这个矿泉水瓶冻点冰块，扔在这里面，水变凉了以后，吹出来的就是一个凉雾。咱们看看这个细节，这个做工非常的坚固，经过咱们3年的市场沉淀，销售数量非常的巨大，而且大家反应口碑特别的好。这个已经改成日本的电压110伏，细节把控没得说。咱们展示一下细节。第一道风扇我是喷雾。随着这个扇叶的转动，最远可以把水雾达到3米之外，而且它这个底下带小轮的，头可以转动，可以推着它跟那儿走。所以说有了这么一个风扇，就等于你整个场地都变得清爽起来。这是咱们要介绍的第1款工业级的喷雾大风扇。还有第2款，这个虽然大，但是没有它这个价格高。这个是2万块钱，那个是2万5，这个也是一样，单独的一个电机来喷雾，后面还有一个大的扇叶子，是为了吹风，它也是可以旋转的啊。不管是0上40-50度，只要这个风扇一打开，那种细腻的水雾打到你身上的瞬间，你就会觉得美好的世界又回来了。在这个炎热的夏天，希望咱们龙翔产业大风扇能给你带来一丝清爽，伴随着大家度过这个难熬的酷暑。感兴趣的老铁抓紧时间联系我们下单。如果说你再不下手，这个清爽的夏天跟你就没关系了，你又回到那个酷暑难耐、煎熬的夏天了。有需要的老板，记得给我个眼神，等着你。